来了，这条是石斑，这条是什么鱼？今天来的这个地方环境真的是太绝了。今天主要是钓石斑鱼，先找位置打窝。前面这刚好有个石缝，再打个备用的窝子。现在是下午的4点半，太阳还比较晒。钓这个石斑鱼，发窝的时间一定要给它留长一点。窗口期一般都是在天黑前的2个小时。现在我们先休息一会儿，今天就准备钓个碗口。现在差不多接近6点了，你去试一下窝子里面现在是什么情况。用的是一支3米的吸溜竿，6粒漂的快挂线组，主线是0.8，子线是0.4。来了，这第一条就是个大眼妹，不是目标鱼。哇，这么小，西哥。来了，哇，这条是石斑。差不多有1两左右。又来，哇靠，这条好小。现在是6点半，应该是口比较好的时候，也就是我们所谓的窗口期。哎，来了，这条还可以。这条应该有个2两左右吧。入户，又来了，这条也不小。哇，这个力道，直接飞。如果都是这种个头的话，钓个10多条就差不多了。这条要稍微小一点。我靠，这个鱼，你们看还没有这个小拇指大。走吧。天色已经暗下来了，感觉今天的晚窗口情况不太妙啊。这上面的第一条也是大眼妹，抛了好多竿都没什么口，不知道下面是鱼少还是不开口。这儿终于上了一条石斑，这条看起来个头还可以。又来了，这个是什么玩意儿？拉饵把这个鱼都钓起来了。这种鱼一般都吃活饵，用拉饵把这个鱼钓起来，应该是加了虾粉的原因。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鱼吧？
收干了，收干了。今天的碗窗口不太乐观，都回去吧。当然，野钓不可能每次都爆户，对吧？下期见，兄弟们。今天这个鱼应该能算得上冷水鱼当中的极品。这一次探钓穿越了川西很多地方，从高原到草原，一路领略了很多大自然的美景。前面这条河就是我们今天探索的目的地。今天这个环境非常的原生态，很少有人类活动的痕迹，几乎就等同于无人区。先测一下水深和流速，这儿的水很清澈，看起来很浅，实际上非常深。刚才测了一下，这儿水深接近3米，流速特别快，把窝给它做了，稍微往上打一点，这样飘下来的话就刚好到底。这边水比较冷，今天饵料的话还是单开这个极星的雅鱼饵料。看到这个水太诱人了，等不及了，才打窝半个小时不到，我们直接开钓。哎，来了！哇，这第一竿就中鱼。这个鱼不大，但这个水特别急，特别深，这个拉力很爽。哎，差点脱了。这个鱼在这个急流里面游速是特别快的，一下子就窜出去了。这条半斤左右，又抛了10多竿，一直没口。哎，我以为是挂底了，又来了一条。这条也不大，个头都差不多半斤左右。这边的水特别急，现在风又特别大，顶风抛，一定要抛到上面，它飘下来才会到底。来了，到底就来口。哇，这个手感太爽了！这条更小，3两不到。这边鱼的皮毛是真漂亮。这边的天气真的是说翻脸就翻脸，变幻莫测，一边出太阳，一边下雨。我们先战术性撤退，去做个吃的。这个季节正是吃蟹的时候，我馋这一口已经好久了。现在雨停了，都差不多快5点了，我就不想上去了，因为上面的路特别难走，路又比较滑，我就在下面随便打个窝子，再钓2竿。这个位置的话，水比较缓。哎，来了，这条应不大。
这边鱼的皮毛是真的漂亮，金黄金黄的。又来，哦，这条更小，没什么拉力。这不在急流里面，这个鱼的拉力直接减一半。哇，这条肚子吃的好苦啊！好了，收工，又下雨了。今天一共钓了9条鱼，都不大，没有超过1斤的。我就撤了，兄弟们，这个地方到停车的位置还要走很长一段山路。户外不仅仅只有钓鱼，还有生活。据当地钓友说，这个地方不仅风景特别漂亮，而且鱼情十分暴躁。当天我就开车500公里来到了这个地方。我们先给它搭个钓台，这个季节确实涉水的话太冷了。我们先把准备工作给它做一做，在这个窝料包里面加点颗粒，这样子留鱼更久一些。水不要太多，开到这种状态就可以了。把这个饵料也提前开着，多醒一会儿，因为这个季节水温和气温特别低，这个饵料的话要多醒一会儿，它的状态才会更好。这个地方是一个电站的下游，现在是没有涨水的状态。等会儿我们就把窝子打在这个地方，先去弄点吃的，肚子填饱了以后再钓鱼。饭吃完，现在已经3点半了，还没有发水。还没有啊？哎，还没开始钓。哎，你们挖那个沙子来干啥子呢？修房子啊？哦。我们是成都的。哎。你们专门来过来钓鱼是不？哎。我在这个滩上面先试一下，这个粉窝料打下去，我们就直接开钓，不用等。这个地方的水深大概就在80公分到1米左右，水的流速不是特别快。哎，来了！哎，这是个啥鱼？这第一条鱼居然是一条鲤鱼。这种冷水里面的鲤鱼皮毛都是发黑的。这种鲤鱼的话，肉质应该是很好的，不是我们今天的目标鱼。走吧。又来了，这条小卡拉米。2两都不到。走吧。又来了，全是小的。当地的钓友给我说，上游这个电站每天3点钟会开闸放水发电，这下游就会涨水。但是现在都已经快4点钟了，还没有发电，还没有涨水。来了，哇，这条还可以，有点拉力。
这条还行，差不多有个7、8两，不到1斤。好像开始涨水了，看前面那个石头都快被淹了。我们现在来把窝给它打了，涨水的时候就掉这个前面。就打在这个正前方，2团就够了，待会儿再补。打了窝半个小时，现在水已经涨起来了，我们准备开钓。前面这个位置啊，水深大概在1米左右。水涨起来之后，前面这个结构是非常漂亮的。来了，第一条。哦，小鱼。哦吼！现在这个水涨起来之后啊，前面这个水的流速和水的深度，还有下面的结构都是非常舒服的，非常理想的一个钓点。来了，喂，这条还可以。小鱼毛到的，我就说拉力怎么这么大，说明下面已经发窝了。现在离打窝差不多有个40分钟左右，下面肯定有很多鱼。这条毛在肚子上面，尾巴以上都算正口，收起来。哦哟，这条猛，又是毛到的。尾巴以上都算正口啊，这条也是正口。口是非常的多，基本上每竿下去都有口。这条应该不小吧？这条还行。这条有个半斤左右。又来了。个头稍微大一点点。这个水是越涨越深，我必须得往后退一退。口太好了，这1个小时不到，你看，水越涨越大，我把钓台往后挪了2米，下去就是口。又是毛到的。这个涨水的时候啊，鱼口太疯狂了。又来了，但是个头都不大，都是这种小卡拉咪。又来，下去就黑漂。这条应该又是毛到的吧？毛到鳍上面，1两都不到，拉出半斤的感觉。走吧。今天白天钓的都是小的，1条大的都没钓到。现在快天黑了，我把这个线组改装一下，看一下晚上能不能碰到2条大的。这种钓法的话，也可以用拉饵，但是你挂饵的时候啊，就要稍微挂牢一点，这样多挂几下，这样子的话，它不容易被水冲散。铅坠我用的是20克的，这是自己改装的，这种防挂底的铅坠。走你！就这样把竿梢绷着，有鱼口的话会非常清晰，
减少会抖动。哎，刚下去说拿个东西就来口了。哎，这啥鱼啊？这条个头还可以啊。啊，底层的鱼的个头都稍微大一点。看一下这个动作，你们能不能看得清楚有口？在动，来了。哦，这条小，看过的。现在快天黑了，我把装备整理一下，准备晚上大干一场。看一下能不能遇到2条大的。来了啊！这晚上的第1条小鱼。这等了快1个小时，终于又来了一口。哇，这条好小！不是说晚上都是大鱼吗？这条太小了。又等了差不多1个小时，一口都没有。现在是又冷又饿，灯也快没电了。算了吧，休息，明天钓早口。这个早上起来第一眼一看，这天都塌了，钓台被冲翻了。看看鱼还在不在？昨天晚上的水势有多大呀？钓台都冲翻了。还有1条，还剩了1条。走吧，收拾东西，准备撤退，换另一个点。这是最近钓西林最爽的一次，全是大鱼。为了解锁更大的西林，我们一路探索到川西的腹地。这里面风景如画，但是道路崎岖，到处都是泥石流、滑坡。一路上经过的很多地方都没办法坐钓，水太深太急了。1个上午我们都在探索位置，最后我们把位置确定在这个地方，停车非常方便，前面就是一大片的滩。前面这个滩上游下游都是深潭。先把窝给它做了，这个粉窝料幼鱼特别快，加了这个打窝带以后呢，留鱼就特别久。再给它加2把颗粒，这么大的水面，窝子给它做重一点。今天就一直在赶路找位置，现在都下午2点钟了，还没吃午饭。等发窝的时间，我们来简单做点吃的。这里面的物资特别匮乏，这些油啊、肉啊都是我们从外面带进来的，就简单做一点。太饿了，这个脂肪、碳水、蛋白质必须给它搞到位，油多一点才顶得住。好了，这个就是我们四川的灵魂蘸料。现在吃饱喝足，也差不多发窝了，开点饵料。今天也是雅鱼饵料单开，这个饵料非常方便，1:1加水，搅拌均匀，醒饵5分钟以上，打揉出丝就可以直接用了。今天的线组用的是1号的通线3粒漂配4号钩，来看一下第1竿的效果。来了！哇靠，第1条这么大，打桩了！
哇，这力道！第一条鱼就这么猛，也不是特别大。哇，这个鱼的力道好猛啊！哦，怎么回事？鱼呢也算大，1斤多，它是挂到这个鳍上面毛到的第一条，怪不得我说这个鱼这么猛，漂亮啊！第一条金货。这种钓法，我们抛竿就抛在刚才我们打窝的位置上游的1米、2米远的位置，然后顺着水流浮漂往下冲。来了，哇，还是大的。这条和刚才那条差不多。来吧，来看一下，这条和刚才第一条个头差不多。又来了，哇，今天这个鱼口太暴躁了，10分钟不到，这已经是第3条了。这条要小得多。这条太小了。哇，又来！这边鱼比较大，我们挂饵的话，稍微把饵团挂大一点。来了！哇，这条不小。这个比较猛。这是条啥鱼？好像不是细鳞。鲤鱼？这个地方怎么会有鲤？走吧。这条毛到的小卡拉咪。走吧。又来了。说实话，这个鱼情我现在是手都拉软了。这条不小。大部分都是这种金货。这个鱼护已经装不下了，我们再去换一个鱼护。今天选的这个位置啊，上游和下游都是深潭，中间有这么一个浅滩。这儿浅滩的话，水也就1米到3米之间，所以说呢，非常出鱼。又来了，你看，哇，这条可以。这条比较大。上抄网稳一点。这也不是特别大，但是这条鱼的力气真的猛。
爆发力特别强，这条鱼。这条比刚才那条还大一些，但是力道没有刚才那条猛。最后陆陆续续又上了一些大的，都是1斤往上的。鉴于视频的时间太长，我就没有去拍种鱼的过程。来，最后我们看一下这一次的收获：2个鱼库装满。倒出来看一下，到底有多少鱼？这筐子差不多装满了，主要是全。今天是太过瘾了，走吧，全部放流啊！这一条缺氧了，走吧。这个算不算爆筐？哇，这条好大！哇，不知了你，不知了你。哇塞，好爽啊，那种感觉。为了寻找更大的西林，今天我们团队的3个人一起深入了川西的内部。今天我们就3个人钓这个地方喽。来，开，我来开。来，2来。哎，我的手不方便，让我们调一下开轮，来，我来开，你看我来。不要开太细了，0.9的样子差不多。再加一点点水，再加一点点。哦，够了。行。这个粉窝料装在打窝袋里面，这样子留鱼的时间会更久。不再打在上头一点。今天我们是3个人并排着钓，我们打窝的话就打一个长条形的，再加一点颗粒，保持这一片区一直都有鱼。该不开就算了，这还有。来。等发窝的时间，现在我们来做午饭吃，做个火腿焖饭，再加点土豆。这里面的条件就非常艰苦，物资比较匮乏，所以说很多食物都是我们自己带进来的，也没有餐馆。这个火腿的味道其实我是吃不惯的，必须得焯一下水，去一下味。有口了。趁我做饭的时候啊，才打窝半个小时，已经开始上鱼了。我们把午饭解决之后，就可以直接钓到天黑。按道理是差不多了，按道理是差不多，应该是有口是样，水也稳定了。哎，来了！哦，一说来就来了。来装进鱼腹里，我鱼腹没带。没事，你要相信我，你把你鱼腹接好就可以了。又来一条，全是小的。哦，来了。这条还可以。那就不过来了。
左半掉，这半。哈哈，准不准？钓了一会儿，开始涨水了。俗话说，涨水鱼，落水虾。涨水的时候，鱼情确实是非常暴躁。3个人都在不停的起鱼。涨水的时候，鱼会靠边，不要钓得太中间，我们就站在边上钓。来了，这条鱼还不小。这条还行，涨水的时候钓的几乎都是这种个体。哦，这应该是这种。有的不错喽。我这儿给你们提一个问题啊，这3个位置，3个人并排着钓，以你们的经验，你们觉得哪个位置的优势更大？啥东西？嗯？妈呀！我是说它不动吗？着急着的非常好。这完全是找到底了嘛？你再给它打下去。来，你的没口，你打这儿。耶，又来喽！小鱼王子。小鱼王子。那么，如果你用的钩子比较大的话，我比较推荐这样子去上饵，特别是急流里面，它会更稳定、更牢。来了，这样是真的吗？来了。哦哟，可以。你别提线，提线它是拖。没事没事，你逮它的那个嘎子窝下面，不要烦你逮，你又烦你逮的。哦，可以可以。可以，在不在？又挂底，越挂底越容易撞大鱼。看吧，刚刚跟你说要中鱼吧？打桩？打桩？我切要切，切不到，切不到，切不到。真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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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看到了，真你的。你杆子不要拱太凶了，看它爆杆。没事，可以控过来了，没问题，不得不烦你。你上去控，你控了我这儿。
后面。我看看我，他跑了我白鸟一个。喂，哇，这条好大！哇，不止2斤，不止2斤。哇塞，好爽啊，那种感觉。差不多了，准备收工。来展示一下今天的收获。哇，3个人够。这一筐20斤鱼应该是有的。